大家好，我是詹姆士。听说烤橘子可以治感冒咳嗽，好，现在来实验看看。先把橘子给洗干净。一个是用烤箱烤，用烤箱烤。对啊，等一下。要放哪里烤？等下再放烤箱烤看看。这个味道最放了。然后橘子皮要把它洗干净。然后接着用热水泡大概10分钟左右。你不要热水泡啊！来热水。会爆炸。你这样烤了吗？好，就这样放着大概10分钟左右，让它泡10分钟。它爆开吗？嗯，不会。然后肉10分钟会怎样？等一下我们还要弄其他的步骤啊。哎，还没有到那里。好，这样橘子已经泡大概10分钟左右了，我把它拿起来。这水都没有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地头的地方给挑掉。不要擦屁屁呀！嗯。有。我们要弄一个洞出来。再报纸。好。我在里面撒一半，我想要。怎么弄的？是整罐倒下去吗？没有了，到加一些盐巴而已。有谢谢，我还帮你撒。嗯。我帮你撒。其实里面的橘子已经爆开了。好，对，地头拿起来。我想帮你撒一点点。然后它会有2个洞。我不想帮你撒一点点。我用哪这边？它是用那个汤匙。那我想帮你撒。讨厌呢。把它加进去就好了。我想撒，我要加，给我加一点点。都不给我。那我进去我弄。我哪有啊？都给我用，很讨厌呢。把它拨进去。真的。剩下盐吗？拨进去。这个都没有撒到。好，那我们用那个铝箔纸把它给包起来。我用放包起来，帮你放。等一下。来，从那边。一颗。一颗包一颗。是我比例有一个。嗯。好，包成这样一个。好，这样可以了吧？现在我们来进烤箱。好，那我们用这个小烤箱来烤，把它放进去。然后我们开个10分钟，烤看看。10分钟。好，快点煮。好。看我的蜡笔小新。接着就等10分钟之后了。好，现在已经烤好了，还蛮烫的哦。我把它打开。烫吗？嗯，很烫。熟哎。好，那我们再把它切开。要切啊？嗯。红烧说要切啊。很烫。
有没有冒烟呢？哇塞，手都都烟上了，干嘛？挺好。好，而且还有盐巴耶。这个盐巴蜂蜜，好像很好吃的样子。我可以吃一个吗？等一下，先切一下。我们来吃看看。来，很烫哦。自己吃啊？来，可以吃啊？啊？是吗？有啊。很烫地哦，瓜哦。很烫哦。等一下，小心吃哦。闻起来像地瓜，闻起来。嗯，还蛮甜的啊。好，这是今天的烤橘子，看你之后咳嗽会不会好一点。好像地瓜哦。好，烤橘子完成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